进取同行，矢志向前。大家好，我是歌手周深。2022微博电影之夜，8月14日，光影之旅启程，我们不见不散。有多少你我被吞没在月光入睡的夜里。13号晚，终于等来了央视夏日歌会的播出。整场演出可以说是满满的回忆杀，黎明、周深、朴树、老狼、张杰等一大批实力唱将倾情献唱，他们的演唱风格各异，却都悦耳动听。他们的歌声带来了一丝清爽的凉意，太令人享受了。在央视的重要晚会上，周深已经成为了不可缺少的嘉宾之一。此次周深也没有让大家失望，一首《星语》和《兰亭序》让很多网友感慨，周深一开口就让人起了一身鸡皮疙瘩，周深真的是太优秀了。要放大招了。永远可以相信周深的现场 live， 星语空灵高音秀翻全场，他又来治愈观众的耳朵了。低音婉转悠扬，深情又动听，最令听众震撼的还是周深的高音，有掀翻观众头盖骨的趋势。撒贝宁听后紧握双拳，一脸陶醉，都激动到站起来了，仿佛在演绎着网友的实时反应。周深真的太绝了，他就是天籁之音的化身。周深版《兰亭序》技惊四座，如果他唱《星语》只是烧录峥嵘的话，那第二首唱周杰伦的《兰亭序》就是妥妥的大招了。中间植入的戏曲让整首歌的国风感变得生动而又具体，而最后又以戏曲腔巧妙的收尾，就连夏日的夜晚都被惊艳到了。真的替你加戏了，对，加戏了，太巅峰了，他这个。咱别唱了。咱们还唱过什么曲？为什么要让咱歌手老师们唱完，我们散了。唱爽了，回家洗洗睡吧。谢谢谢，再次把掌声送给周深。周深，周深。夜光吧。
周深的贝加尔湖畔，像微风，像月光，醉了这夏夜。8年前，周深在中国好声音演唱贝加尔湖畔，独特的嗓音声音四座。歌曲的原创与原唱，李健评价道，仿佛看到了不同季节不同色彩的贝加尔湖，而不仅仅是寒冬里的贝加尔湖。在这个夏天，我们听到周深和李健即兴合唱的贝加尔湖畔。周深说，在我的记忆里有一首最有意义的歌，就是贝加尔湖畔。当周深和李健清唱完贝加尔湖畔，撒贝宁说，所有的色彩、气味和记忆都会伴随着这首歌出现。很多版本，当年在好声音的时候，你跟李维那个版本是特别让我这个感动的，因为 完全唱出了我写作之外的音乐的情节，赋予了很多新的色彩。我觉得周深是一个天赋秉异天才，没有非常好。谢谢谢谢。这一段流程里没有啊。这段是我默默让他夸我的。我还觉得，哎，我觉得这一定是周深心里一直想跟李健说的话。对对对对，一直都没有，一直想跟你直面的，就是谢谢一下李健老师。哦，我觉得周深是，谢谢你，谢谢你。因为好的作品，我作为作者来讲，当然有一种期望能够得到更多的一个诠释，但周深他能做的版本，是绝大。绝大绝大多数人做不到，因为他的声音的状态，他整个的歌唱的方法都是不可借鉴和不可模仿的，因为他的天赋只有他才拥有啊。他这个声音可能能让自己变得更高，然后更立体，他完全像一条鱼一样游在空中的鱼。对，而且我觉得他是这些年来新人当中发展的最好的，因为他之前也 是没多少年吧，其实也有一些年份了，也就20多年，踏入乐坛20多年了，30多年，我觉得他就是他特别好，而且他的唱的很多作品，人没有架子，然后又很和蔼，很亲切。以您对于流程的猜测啊，当周深都已经说出贝加尔湖畔了，哎呀，而且都已经说出我一直没有机会当面跟您说声谢谢的时候，哎，你就应该猜到接下来流程，就是不知道今天是否有这样一个荣幸能够和您现场，啊，套路这么深呢，啊，不知道今天是否有这样的荣幸。这是最因为清唱，他们的合唱竟更加动人。李健的声音像静水流深，感到微风拂过时波光粼粼的湖面，而周深的声音像微风，像月光，像空中的浮云，两个人唱出了一幅立体的画作。这个夏天，这个夜晚，感谢歌会，感谢让我们又遇到了你们，遇到了绝版顶配级的贝加尔湖畔，感受到唯美与深情的邂逅，醉了这个夏夜。这个周末，生你们又要上演4分5裂的情景了。今晚周深加盟的微博电影之夜，有红毯，有歌曲舞台。据悉，周深此次将带来的是组曲。有很多的电影歌曲的节目啊，比如说周深的节目，他这回是带来了一个组。这么多周深原唱的电影歌曲会组合哪些呢？期待周深今晚的表现。今晚8:15，田埂上的童年艺术行动音乐会，周深将会带来田埂五月风的填词重唱版。只希望这样的碰撞多多来点，一整晚都可以徜徉在周深的歌声之中。大家好，我是艺术行动梦想大使歌手周深。腾讯和风艺术行动让更多乡村的孩子们得到了艺术的滋养，让田埂上的童年更加充满希望。很期待可以看到孩子们的精彩表演，小朋友们要加油哦，下次我们也要一起唱歌。最后请大家多多关注孩子们的美育教育，祝音乐会圆满成功。